好，大家好，我们是选前大补帖。那原本是2020投票指南，但是因为后来种种原因，所以我们现在改名字叫选前大补帖。那我们这次的专案就是针对明年的立委选举，那希望大家可以从原本不认识这些参选人，变成你去投票所的时候，你知道你要投给谁。那我相信各位都应该都有，但是你们的亲朋好友可能不知道，所以我们做了这样的工具来帮助大家。就是这投票的时候，我们常常会遇到这些问题，就是到底要怎么选，然后我妈叫我投给谁这样。那我们这次的专案跟之前的投票指南有一些比较不一样的地方，我们去加了监察院的精油，然后立法院过去这些立法委员他们在第九届里面他们提出来的这些法条的法案，然后我们再去跟 Ronnie 一起合作去做脸书的广告贴文的追踪，让这些资讯可以很透明的让我们的选民都知道。那我们另外还加了一些比较客制化的，就是你每个人的生活习惯不一样，那我们刚刚讲的法条它很复杂很多，那你可以根据自己平常的生活或是你在意的事情去选择哪些议题是你关注的，然后你可以去检核说这些过去的立法院他们做了哪些事情是和这个候选人有相关的。好，那我们今天主要是来跟大家宣传一些事情，我要找一些朋友来帮我们。那如果有兴趣的就直接上 FB 去搜寻选前大补帖，就可以找到我们的粉丝专页，来帮我们按赞分享，然后给自己用，也可以给你的家人朋友用。那现在还没上线，我们下礼拜会上线。那再来，我们会需要一些小帮手来帮我们去收集公报上接下来会有的东西。那因为公报比较晚公布，所以我们希望可以让我们的选民早一点知道这些资讯，所以我们需要一些小帮手来收集名单。比如说像那个没有照片的啦，或是学经历有些人还没有的，我们现在这个阶段需要手动的去把这些资料挖出来。然后我们需要一些像我刚刚提到，我们从立法院挖了一些资料出来，那我们希望可以让民众在浏览的时候可以很快的弄懂，所以我们需要一些人来帮我们做这件事情。那我们现在已经做了一个后台，会长这样，就是它会有条文，然后跟他们当时提案的案由跟他们修正的项目，然后我们只要很简单的在白话文的地方写上说这条法条它是在干嘛的，比如说酒驾变贵之类的描述，让人家知道说它在干嘛，这样我们的选民就会很快的理解。好，最后如果有行销公关小编有这个专长的，也欢迎你加入我们，我们现在需要这样子的人来帮我们整理我们的粉专。好，谢谢大家。好，我们等一下都会在后面那里啊，有兴趣可以来找我们，谢谢。好，我们谢谢嘉佑。然后呢，就像刚刚他讲的，如果你们有什么可以帮忙的地方，都能够帮助他们。那我们欢迎下一个闪电奖讲者。